Secure， 所以它一样在档案自动这边会有相关的哈、哦。那只要看到它是属于自动的层级以下的东西，都是代表它会有一连串的啊、哦、自动动作帮你去处理。那我们介绍过了批次，也介绍过了啊、哦、这个 Photo Merge 啊、哦。那当然其他的还有机会我们可以再介绍哈、哦。那我们接下来要做的是啊、搜图目录，好、哦。搜图目录呢，点进来之后，各位可以看一下这个资料夹呢，我们就要去选择刚才派立德的这个资料夹。好、哦，那这个地方包含次档资料夹，这是指说你的资料夹里面还有其他的资料夹的话，它要一并处理。哦、那这个地方呢，因为我们只有单独里面就是25张照片、哦、所以基本上没什么问题。那使用的这个选择方式，因为我们是用资料夹来整个处理，那当然你也可以选择单一档案处理、哦、不过通常来讲我们这都是25张一起处理，所以用资料夹的方式来选择。好，那底下这里面呢，我们开一个 A3 的格式，因为我们知道 A4 的大小是 210297mm， 那我们可以用公分或者你要用其他的都可以，不过我们现在比较熟悉的是公制的公分，所以我们把这个 A3 的尺寸就是210297是 A4、哦、那你把210乘2的话呢就是420，那420是 millimeter， 我把它换公分的话就是42跟 29.7、哦、那这个就是 A3 的尺寸、哦、两张 A4 纸的大小。那解析度呢，我们把它提高到300个 DPI、哦，那这个部分 OK 之后，底下这边呢不用去动它。那这里边有一个比较重要的地方要请各位留意一下，所有图层平面化，如果说你这个是打勾的话，你最后右边处理出来的图层只有一层，你就变成是一个单一平面的图像而已，可是我们可能还要后处理，所以所有平面化这个选项不要勾、哦、不要勾、哦，那免得到时候你做出来是没办法再处理了齁。好，底下的话我们排列的话，我们选择5×5。好，自动间距这边的话，如果你打勾，当然不打勾就代表你要自己设齁。那如果打勾的话呢，就是它自动帮你处理。好，这个你可以自己来决定，不过我建议你先不要去自己设定哈，然后旋转这边也不勾哈，那底下的这个字型的部分呢，啊，就是说档案名称要不要加注解哈？如果说你加注解的话，它每一张照片的下面都会跟你讲说派立德01.jpg 啊，那我不要啊，我不需要去你帮我加字哈，不需要他们帮我去加字哈，所以这样好了之后，我们就按确定。好，一样我们就在旁边看他做。好，25张如果要自己做大概一个早上就没了。那如果说你让他自己做的话呢，我相信这个应该在一分半之内呢可以处理完，比我想的更快一点。诶，做完了。诶，做完了。好。好，那各位可以看一下，因为我们每一个照片它全部都出来了，所以基本上呢，大家可以看一下第一张是这样的，第一张在这里，所以它是 12345， 所以那为什么是12345呢？因为一开始我们刚才在做的时候，在自动处理的时候，因为我们这边的选择是先横向，有没有？先横向意思就是说它排列的时候就是先横向排，所以12345之后6的话就到第二列，是这个意思。好，那我们这个图面上呢，这样子呢显得有点乱齁、哦、所以我们应该要整理一下。好、哦、比如说要整理的时候，我们就建立新群组齁、哦、比如说新群组，这个群组的话呢，我们先把它变成是第五列。好。我们把它变成，比如说我建立一个群组叫第五列，那我把21到25用 Shift 选取来，然后丢拉进去，好、哦，那这个就是属于第五列的，我就可以收起来，好、哦，这样了解吗？好、哦，好，那再来了，再建立一个第四列，
然后把20到16 shift 选起来之后拖进去，然后收起来。好，那以此类推，把这几个好五层的照片，请各位分成五列，把它归档一下。好，那待会呢就先做到这个地方，我们再继续。好，好。好，刚才自动化图像的目录做完之后呢，我们也经过一番整理。那现在的话呢，我们要在每一个图层的上面齁，为了让大家可以看清楚一下，我现在先把这个背景的影像齁，在这边呢先涂一个颜色上去让你看一下。好，有没有看到它这个拍立得的这个拼贴的部分呢，旁边有一些空隙，上面没空隙，下面也没空隙，对不对？所以等一下我们这边在做的时候呢，我希望它拍立得的照片是要能够浮出来的。所以我们现在展开第一层第一张，点两下，好，点两下的时候不要点名字，找旁边空白的地方点两下，或者是直接按下面的 FX 也可以。好，那点两下空白的地方就代表我要开启图层样式。我们呢直接做阴影，好，把这个阴影的设定呢打开来，那大家看一下这个阴影是不是就出来了。好，旁边没有，好，旁边的都没有齁。那这个阴影的参数呢，我必须要点阴影这个文字之后它的参数才在这里。好，那这边我上次有提醒大家啦齁，因为如果说你在这里然后点阴影，然后你这里的参数并不是阴影的参数哦。好，你必须要点这里这个才是。好，那阴影的间距就是说你要让它浮起来一点，你就拉大。好，小一点，这个就看你自己的意思。好，那展开就是说你的阴影你的阴影要不要扩大啊，还是要缩小，那这个部分呢可以自行决定。好，那尺寸的部分呢也可以加大或变小。好，这样了解啦齁。通常它预设值通常应该也可以啦。好，那比如说我间距拉大到 10, 就是感觉浮比较起来一点。好，好，那各位可以看一下你的这个角度呢，太阳光是从左上角120度下来，所以你的阴影会落在对面右下角。现在呢是使用整体光源齁，好，确定。那这个是不是就有一个 FX? 好，按右键。这边呢可以复制它的这个拷贝图层样式。然后在每一层上面呢贴上图层样式。好问题哦，如果说你想要在这个地方呢把第一整列上去，可不可以高问到重点了、啊、好，要不要再更贪心一点，对吧，可以的。好，以上呢做到这里我们就休息吧。 OK, 好，当我们刚才呢特地把这个背景呢我带一点灰色让你看得比较清楚哈、哦，那你们自己的底色是白色哈，那白色你的边界就不会很清楚。那在这边的话呢，我们要将这个间距拉开，然后上下左右要留一点空间。好，那做法有两种，一个是把你的版面扩大，另外一种是将你的25张照片缩小。好，那我两个都做给大家看哈。第一个，在你的影像的版面尺寸这边选择中间不动，上下左右撑开，撑开的话呢，那你的版面的297/42就会跑掉，就不是 A3 了、哦、就不是 A3 了、哦、所以这边的话我们可以去动这个，但是如果你想要维持 A3 不变的话，那就不建议改版面了。好，那你如果要改版面的话呢，比如说我上下呢各加个2公分，那就加2嘛齁，所以你可以拿到 31.7, 好，然后底下呢就44。这样子。好，那大家就可以看到它撑开的这个空间是以背景色来填色。好，撑开的空间是背景色填色。所以
你在这边在做的时候呢，大家可以注意看一下，就是说你的颜色如果预先不动的话，你可以交换一下哈。我们可以在影像的版面尺寸这边来去填色。当然，这里面刚才因为你可以预设为填色是背景色，或者是前景色，或者黑色、灰色、白色都可以啊，都可以。那这边只是提供大家一个做法，这样子。那我现在假设我不想去改它的297/42的 A3， 我想要把大片缩小，哦，那做法就是这样子，哦，我们按住第一列，然后 Shift 拉着，把1到5列全选起来，全部选起来之后，我们在编辑这里去进行 Ctrl T，哦，你直接按 Ctrl T 也可以，哦，任意变形。然后接着呢，因为我们现在动的是1到5列的所有照片，所以我们将它的分高比锁起来，然后整个缩 85%。 在你还没有打勾之前，先看你的效果。好，大致上如果还可以就打勾。好，那打勾的结果呢，它就是1到5列呢全部缩进来，整个版面还都维持297/42。 好，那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呢，哈，那大致上 OK， 好，大致上 OK。那接着呢，我们现在第一列跟第二列各列之间的间隔有点小，好，那我们希望呢向上呢去提升它第一列的位置，好，向上去提升它第一列的位置，哈。当然，我们一样哈，按 Ctrl T，Ctrl T 的时候呢，各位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 X 跟 Y。大家可以看一下 X 的话，目前来讲这是这一群组物件的中心点在4455跟2016，哦，那这个代表的是它现在我五个物件群组的正中心，哦，各位可以看到这边九宫格里面有一个白点，代表现在的中心点的位置是 XY 这值，哦，那如果说我们要向上，因为我们要把这个往上提，让它的间距拉出来，哦，所以如果你要去精算，当然你可以数学去算算看你们的每一个间距要多少，不过在这边的话我们就约略的把它，哦，提升，哦，把它去做一点位置的提升来去改变它的一个位置，哦，那在这边的话呢，大家可以看一下，如果你点的是不同位置，它的 X 跟 Y 呢就会变，啊，就会变。比如说我现在点中心上面这个，就代表这个控制点现在的坐标呢，啊，是啊96956，啊，是956，啊，所以如果我要向上，啊，向上提升，比如说我现在上上提升的话，我可以设定它的值呢，啊，比如说来看看293，它的感觉如何？哎，太中间了，啊，太上面了，啊，所以我们当时呢，可能要选择这边来看看，啊，来去看看，啊，如果说我抓下面，这个位置的话，大家可以自己调整，啊，也不用特意说要去设定多少，啊，那这边的值呢？它这边的值不能够用拉的哈，那必须要去 key in 啊，必须要去 key in。我们因为我们在设定的时候会把上边界跟侧边界啊约略拉到差不多了啊，所以假设我现在用700来去设置它，我现在的点是在上面哦。如果你是正中央的话呢，可能大概就是1760，好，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概念。好，那打勾完，那它的位置呢就是往上提升了，好，就往上提升了哈。那这边呢，每一个位置都各位都可以自己去调整，哦，自己去调整它哈。比如说第二列按 Ctrl T， 那它的这个位置呢，哈，如果向上第一个提升多少呢？那后面呢，各位可以斟酌一下它提升值呢，可以改变。看看它的位置是多少这样子，好，如果觉得太多了，那你可以稍微再变一下，好，这个值呢，实际上是要稍微计算过是比较好，好，不过
大致上呢，我们可以这样子来看看哈、哦，我们这动两个，中间这一列不动，哈、哦，中间这一列不动了哈、哦，那下面这一列的话是往下哈、哦，所以 Ctrl T 这个值呢，我们的这值往下就增加，啊、哦，就增加哈、哦，那所以增加的话呢，来看看它的值，啊、哦，这个目前来讲不够。好，假设是这样子，好 ,850, 好，然后最后第四列往下一点点，好，按 Ctrl T, 好，这个值呢再增加一些，好，这个太多了一点点，好，所以我们透过调整之后把这个间隔距离取出来、啊、把这个间隔取出来、啊、间隔距离取出来、啊、那这样子的话呢整个版面呢的照片不要整个粘在一起效果才会感觉会比较 好那依照这样的一个方式大家去调整一下你的这个间隔距离把它取到一个比较理想的间隔距离、啊、那我们把这个画面先还给你好、哦，这边的话呢，刚才提醒大家一下，就是在一个选取物件上面，它会有这个对齐物件哈、哦。那选一个的话呢，它能够对齐的工具呢还没出现，选两个以上啊、哦、就有了、哦。那你如果多选，那这个时候这边的选取工具就会出现。那我现在以列为单位哈、哦，以列为一个群组资料夹来看，那我就选择间距均分。这三个其实效果都一样，只是说它对齐的是物件的中心还是物件的上缘。那因为我们每一个物件都一样大，所以这三个效果是一样的。哦、如果说你每一个物件、每一群、每一列的大小是不一样的，那这三个在对的时候，你可能就要注意，可能方式就不太相同。哦、这个以上的这个补充呢，大家在做一个对齐的时候，应该会比较有帮助。哦我们刚才呢将这个整个排列齁、哦、间隔也都取好了之后齁、哦、那接下来的话我们要开始去进行美化的工作齁、哦、因为到目前为止只是进行排版而已齁、哦、那我们要进行美化的部分呢当然就要开始从一些美工的角度呢去处理。首先呢我们觉得接在这张底图上面呢没有什么特色。可以不可以把这个底图呢变成像云彩纸的感觉好、哦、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开始去进行一些背色的一个调整齁、哦、好那我们的这个调整的一个方式呢就是要在这个背景色面去填满齁、哦、去填满好、哦、假设我们在颜色的把它点一下齁、哦、我们云彩纸打算用浅棕色好，浅棕色来填，来做一个设置，好，来做一个设置。好，那这个颜色的各位可以自己选，不一定要跟我用一样的，你要用粉红色的也可以哈。好，我们把这个颜色呢，好，挑选好之后呢，我们在这边呢去做填色，因为我现在选的是背景，好，选的是背景，所以我们在背景色面填满的时候呢，用浅景色去填。好，那。在这个地方的话呢齁我们选取颜色确定好了之后呢我们就齁来按确定齁那这个呢就是我们的背景色的一个上色。好那在这边的话呢当我们填入颜色之后齁那顺便把这边讲一下齁因为我们的这个这边的色票齁这个上层浅景色上层是浅景色底下压住这个是背景色那如果我们一旦变动了之后想要换回黑白就按这个好按这个小小的黑白图它就会过来然后如果你两个要交换就是这个箭头按一下可以 change 好这应该基本的齁可以了解一下好那当我们这个棕色浅棕色齁
的颜色上上来了之后呢，如果你觉得这个颜色呢，这个颜色假设你觉得要再调整，那当然就是用刚才的方式去调。可是当你这样按了之后，你会发现你的颜色跑已经不见了。那没有关系哦，我们这边还有个滴管工具，就化学实验用的这个滴管，那我们按一下，它就会把你 keep 吸回来浅景色的部分。那你点开来就可以再选择再浅一点的颜色，如果说你还要再变的话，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可以再重新上色一次。好，颜色呢就会再以你现在比较浅一点的颜色上上去。好，那这边颜色基本色上完了之后呢，好，那重点来了，我们要开始去进行这些特效。特效里面呢是在滤镜，好，滤镜底下呢我们要开始去远算上色。远算上色里面呢它有云状跟云彩，不过这边的话呢我们先选择云状上色，之后再来做云彩上色。先选云状效果。好，这是做完了。像这种纸，各位可能在金玉堂啊，或者在一些文具店的，可能有类似看到这样花纹哈。那这是云状的上色，然后接着来做云彩。好，这是云彩上色的一个结果。可是大家一定会觉得说奇怪，怎么颜色变了？颜色变了。好，那在这边的话呢，如果在这边执行有问题，我们可以退回来。我们可以退回来。那请各位呢，等一下呢，在这个计算的时候呢，各位可以来看一下，因为各位注意看哦，因为这些都没有参数可以调的。等于是你确定按下去，它就自动帮你调整了哈。那所以这边的云状刚才是没有问题，我们再退回来好了。如果一开始我们去做云彩呢，它还是蓝的哈，它还是蓝的。对，因为它是第一动就直接先做云彩的效果。好，没关系，我想这边待会我再补充一下哈，因为这边可能会有一些不同的做法哈，我画面还给你。好，刚才提到了这个颜色的背景色建置好之后，各位在做滤镜的时候呢，我们不要直接加在这个背景图上，我们复制一个空白的图层在背景上面，在背景上面，然后在这个图层一的空白的内容里面呢，直接去进行滤镜的演算，先算云状。这边注意看，我们用的是黑白。刚才如果你是用黄色的中黄色，那你这边的颜色就变成是中黄色，这样了解意思吗？好，所以我们因为我等一下叠加的时候是要以黑跟白来计算出它的凹跟凸，计算它的凹凸点，你白色的可能是凸出来，凹的黑色的是凹下去的，所以它在计算的时候呢，如果在正常情况它是这样子。好，各位来看，我现在只做云状效果的时候它是黑白，但是如果你将正常的叠合模式改成是时光，那它叠合下去的情形已经不一样了。可是现在它现在只有黑色跟白色，并没有做所谓的浮雕运算，先不急。刚才要做两个动作，一个是云状，再来做云彩。好，云彩完之后看起来好像变得更黑了，那没有关系，因为它的这个黑跟白比较明显的时候，我们才能够做出更好的立体效果。所以呢，现在呢，云状做完，接着云彩完了之后再来，
再来哦，再来的话，我们要进行风格化演算里面的浮标。好，浮标值的话，它会开始进行预览。好，各位看，这个效果就出来了。哦，这种类似那种凹凸不平或者压花的那种感觉就出现了。你的预设值呢，总量呢应该是100。好，那100的话，它的这个比较不会那么多哈。那高度值呢，你可以调整一下啊。如果很低的话，它就是纸张比较平滑啊。如果很高的话，你纸张呢就凹凸的很明显啊，月球表面这样子。好，那当然这不能够太凹凸了哈，太凹凸的话效果不好。好，那呢有一点那种我们买的那种艺术纸的那个味道就够了啊，所以不要太多。这边可以自己调整一下。好，等它稍微跑完之后预览结果看一看，好，就 OK。 好，那这样子的，你看这样子的一个画面，就好像我们真的拿一张这种云彩纸啊，或这种艺术纸拿来拍照的一个结果，这样子就好了吗？当然不够，我们还要进行啊更厉害的一个运算啊。不过在这边的话，先让各位做到这边呢，用口头叙述好了哈。刚才增加第二层之后呢，先做这个演算上色的云状效果，产生云状效果之后，再做滤镜收藏馆里面的明黄啊，再做这个明黄啊。那产生明黄效果之后呢，好，我们按确定之后，最后在它的叠色上面呢，用啊，柔光或者是其他的方式，不透明度 65% 就够了。那第一层的涂层液呢，时光的这个叠合 65%、哦、那这些数值原则上都是参考用，你呢按照你自己的感觉直接去调整也可以、哦、那这个最终目的都是要做出这个纸张的感觉、哦、要做出一个纸张的感觉。好，那最后呢，因为我们现在目前的这个黄色的这个纸张呢亮度呢是很均匀的，所以呢我们在这边呢可以在这边多做一点点的一个效果，就是我们可以用一个渐层涂满的一个效果来去制造它的一个明亮度啊。所以我们可以在涂层2这边呢，去从涂层这边有新增啊，新增这个填满涂层，选择渐层，好，选择渐层。那渐层的这个选单里面呢，哈，我们直接按确定，然后它会出现这个方向跟它的一个颜色，好。那在这里的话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它渐层填色的这个值啊，啊，还有方向，这是可以调整的，哈，这是可以调整的。好，那这个地方的话呢，我们原则上呢，它的一个颜色，各位可以来参考看看。好、哦，好，当我们按确定之后，那这颜色渐层叠色下来，因为它太过于强烈了哈、哦，所以我一样把它的这个叠合的运算呢改为柔光，好、哦，然后它的不透明度呢去降，好、哦，去降。降了之后呢，各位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纸张的颜色就不是那么的单纯，就是同一个颜色啊、哦，不单纯是同一个颜色哈、哦。那这个是它在介绍什么？在介绍所谓的一系列的滤镜，还有叠合运算的模式，还有叠合的不透明度。那其实这一些慢慢的去了解之后，你 Photoshop 就可以玩很多东西出来。好、哦，所以要懂得运用这样子的一个运算方法，去让你的这个图面呢增加一点点一些趣味性。好、哦，那大家可以看一下哈、哦，因为我们的渐层填色呢，在这个地方呢，它这里主图层这里是有一个渐层，那这个渐层其实我们可以自己再重拉。如果说你觉得在这边呢，它产生的效果不是很理想，我们可以选择黑色到透明，然后直接在这一层上面呢，自己再重拉一次。好、哦，那因为它图层呢无法直接进行这个运算，因为这里它这里
因为这个是绑死的哈，这个是绑死的，所以基本上呢，你可能能够调整的只有点它这里跳出来这个画面来去进行角度的调整或其他的方式的调整哈。那我们在这里面呢，想要去自己想要用这个渐层去打的时候，出现禁止符号就代表这个地方是不能做的。好，那这个遮色片的部分呢，因为它是全白嘛，全白代表的效果都上来哈。那其实这个地方反而还可以弄，不过你如果这样一拉的话，就跟它综合掉了，就没有效果了哈。所以呢，这边倒是可以自己再来试试看它整体的一个效果如何。好，这个以上呢都是让各位呢去尝试，也顺便借由这个例子的机会呢，让大家去了解一下说它的这个操作的方式呢，还有叠合的效果呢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差别齁。好，那么整个图面底图的部分呢，我们就是把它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图层叠合运算，就产生出一些艺术纸张的一个底图齁。那到这里之后啊，我们紧跟着呢就可以呢去进行什么，去进行最后假设呢，我现在目前1到5列的时候，照片看起来是很明显的，是直接浮在它的这个黄色棕黄色纸张的上面。当然也有人会说，那我这五排的照片，我可不可以选择它的这个叠合模式去做其他的效果。好，如果说你是用覆盖，那它效果就变成是泛黄的效果照片。好，这个效果的方式可以产生很多的变化。这个无法直接用说明的跟你讲，你只能说我从这上面呢来看它最终的成果。好，如果说这些成果你觉得就是你想要设计的一个成果的话，那你可以这样子做。好，那原则上正常都是所谓的预算。好，那只要底下的其他的计算方式下去的话呢，它就会跟底下所有的这些图层呢去做叠合运算，那这些都是数学运算的结果。好，所以在这里面呢，你可以从这个箭头上面直接来测试它的一个结果是不是你要的。好，像如果是明度的话呢，像这样的话呢，就是会产生一个跟底图同色系泛黄的一个照片的感觉，你的旁边的这个立格在立格框呢并不会有受到太大的影响。那刚才提到，如果说你是覆盖的话，它会产生的一种泛黄的一种感觉哈。那这些效果的部分呢，大家都可以透过叠合的部分呢来去自己来决定，看一下你的效果要最终要产生什么样的情形。好，把画面呢再还给你。